昨天晚上美国公布 CPI 7.7%，那美股大涨，带动全球股市今天全面大涨。大家原本都很担心说会不会跌的不够多，尤其是核心 CPI 在上个月，在九月份的时候还是上升了，这次出来呢，出乎大家的意外，不但下滑，而且下滑的蛮多的。如果我们仔细再去看，到底是什么东西在下滑呢？能源价格虽然是上涨，但是能源服务的价格其实是月减1.2%，能源服务就指的是电力啊，家里的瓦斯费的部分。再来二手车也跌了 2.4%， 服饰跌了 0.7%， 医疗服务也跌了 0.6%， 是这一次这个为什么 CPI 会比预期来的低的最主要的问题哦。那 CPI 也连带的大家就开始想说，那利率会不会因此就升得比较慢呢？好，确实哦，不只是联准会的官员，如果我们从这个 CME 芝加哥商业交易所对于利率期货的预测哦，现在目前预估12月再升两码的几率已经高达 85% 了。如果我们再看明年跟明年的一月跟三二月跟三月的这两次，大概现在预估再升各再升一码的几率也来到了50%，而且到了明年三月的时候，利率来到5%的高峰之后，大概就不会再往上了。所以说目前确实对升息这个事情大家也缓和下来，所以带动了昨天从昨天的美股到今天的雅股全面喷出啊。我们先看到美股部分，道琼昨天涨了 3.7%， 今年以来只剩跌 7% 多，纳斯达克狂涨 7.35%， 今年以来跌幅剩 28%， 那标普的部分昨天也涨了 5.5%， 今年跌幅剩 17%， 最夸张的是费半昨天涨幅高达 10.21%， 这是2020年4月以来的最高涨幅。好，那升息的几率预期将要下降，那所以最直接的就是美元的下滑，所以昨天美元指数一口气就跌了 2.49%，那现在我们录影的时候大概只来到107多，好，那以距离高点114点多来说，大概下滑了将近 7% 左右了。所以连带今天我们看到主要的亚币全面也都是升值的，我们先看到人民币，好，今天大概升值了大概 1% 左右，目前来到剩 7.11 多，好，离岸的价格也差不多是这个水准，好，不过今年人民币还是有 13% 的跌幅，那台币今年更是狂升了 4.95 角，以幅度来说是 1.55%，好，收盘收在 31.41 哦，好，很快的就从32又跌回来。那再看到日元的部分呢，今天升的算是亚币中比较少的，只小升了 0.11%， 所以今年还有 22% 多的跌幅。那欧洲的欧元部分呢，也只有升的 0.39%， 好，不过对美元已经来到 1.02 多了，好，那今天升最多的大概就是韩元了，今天韩元狂升 2% 以上哦，好，现在目前的价位来到1300出头，好，那所以我们看了这些货币之后，我们再回过头来看美国的情况，我们大家比较担心的是，这个马斯克买了推特，那推特到底现在情况怎么样呢？哈，马斯克最近的动作很多，除了把这些 CEO 在内的高层 fire 掉，员工也 fire 掉一半之外，哈，他今天更夸张的说，有可能要破产，他不是危言耸听，他是说推特有可能破产，对，推特有可能要破产，拍摄，推特有可能要破产，那他不是危言耸听哦，因为你看到。目前推特的负债是130亿美金，光一年要付利息就高达12亿。那这个马斯克说啊，因为这个太依赖广告了，哈，因为就他自己这个统计哦，从他接手推特两个礼拜以来呢，每天都有广告商离开，所以换算起来一天大概要让推特损失400万美金哦，所以真的活不下去哦，所以呢才会说啊，我要裁员一半，而且呢跟员工说以前可以远距上班，现在不准，全部给我回来上班，而且现在要推订阅制，一个月7.99元哦，而且你缴了钱，你就会有蓝勾勾，可是呢，这个马斯克以前说蓝勾勾啊，这种身份认证基本上是地主与奴隶制啊，可是现在看在钱的份上，他也不得不这么做了哈。金融大哥，我们刚刚看到的是 CNBC 昨天讨论了 NVIDIA 的这一个中国版的新晶片哦 ，A800 哦，那这一个是 NVIDIA 权衡了美国商务部新的这一道红线之后推出的新版本。那你怎么观察啊？商务部的这一个封杀是越来越凶，可是业者呢，当然仍然希望中国的市场呢不要放弃，所以上有政策，下有对策。没有错，因为商人总是上有对策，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对 NVIDIA 来讲，像光是这个 A100 和 H100， 它可能就影响它营收的10%，10%这是非常高的。那通常也就是说，路不转，
就是我就我自己转哈、嗯，那自己转他就推出一个 A800 哈、要来取代 A100。那 A800 也就是说它的性能就是说哈，在商务部的规定是在600 gigabyte 每秒的传输速度哈、这个就等于是就没有办法超过这个哈，或者是等于这个就没有办法输出给中国。那么呢 ，NVIDIA 推出的 A800 是降到400 gigabyte per second， 那这个就符合规则。那么我认为了哈，商务部他在定这一些规格的时间，他们有经过很详细的考量，也就是说精准打击。那么当然他可能会评估后效，如果觉得这个会对中国的人工智慧啦，尤其是在军事方面还有帮助的话，或许他会把红线往下画。但是短期内我不认为会这样就会这样来做。那么无独有偶，除了 NVIDIA 以外，中国的 IC 设计公司也一样，有一个必任科技，我们之前在这里讲过了，他做了一个就是仿这个 NVIDIA A100 的，他也把他的规格降低了，为了求在台积电下片。那么号称呢台积电要求他签这个免责声明，等于是确决书，就等于免责申请。不过这个只是都是媒体在讲的，那么也就是说现在所有的人都要想办法。那美国来讲，为了美国美中的这个美国为了防止中国把这些高科技用到军事用途，所以呢他画下了很多他的禁令，事实上影响 美国美商的很大的利益。举例来讲，以半导体的那个制程设备 的公司，我们讲美国三大公司就是应用材料、科林还有科磊、这三大公司呢在中国总共他们的市场呢一年销售金额是在$153亿，这是相当大的、那这一次的禁令主要是在先进制程，那尤其是在记忆体的制程里面影响很大，所以基本上会影响到他们2023年的营收，就是说印材大概会影响到$20亿到$30亿之间，那科林也影响到$15亿到$20亿，科磊因为公司比较小，影响大概$10几亿。但是呢，美国政府还是一定要，所以商务部部长他就有跟各个大公司的 CEO 沟通，那也阐述美国立场。这个 Raimondo 这个商务部长，我觉得他是非常有沟通能力的人。那另外他除了美国以外，他也去游说荷兰，所以就荷兰的 SM 艾斯摩尔，然后日本的除了尼控是处于这个就是等于scanner 就是等于显影机了，但是他应该也是游说那个东京威力创 Tokyo Electronics 这个部分那我想这个他应该会有一些成果，但是呢商人还是以利益为主了，他们可能会设一些比如说像刚刚 NVIDIA 他可以出了一个 A800， 所以呢商人可以出一个新的机种专门给中国用，就比较低阶的中国版，对对对，比中国用。那另外呢德国有一家公司叫 Elmos 是一个，其实公司虽然不大，它2021年的营业额大概在$3.2亿左右，但是呢这家公司很厉害，它专门是做这个汽车用的 IC 晶片，它一台汽车大概有平均全世界有用到7颗它的 IC。 那这个公司呢它本来想要把它的一个晶圆厂卖给就是一家它的竞争对手，一个瑞典的叫 Cyrix。那这 Cyrix 呢是已经被那个中国的赛维电子收购。那原先呢大家认为说这个是属于成熟制程啊，德国政府应该不会阻挡。但是呢11月7号这个 Elmos 的公司就讲说可能会被德国政府阻挡。那么这个代表什么？代表现在德国也对美国买单，要强力来整一制止，围堵中国，对对，围堵中国，这个我们看得出来，状况是这样的。再来，我们看日本现在也要拼这个半导体的自制率。对对对，日本呢，我们来看一下哈，日本呢，事实上，日本在1990年代它是非常厉害的，日本当时的
半导体市占率是53%，全球53%，美国才32%左右而已哈、嗯。那但是呢，1986年日本跟美国签了一个半导体协议、嗯，这个地方日本要开放它的市场，要开放到国内市场，日本国内市场要开放20%给外国公司。那这个协议里面当然还有了监测日本的半导体的价格呢，这让日本一蹶不振，也就是说它经济失落30年，半导体也失落30年，到2021年日本公司的半导体的营业额占全球只有 6%， 从 53% 降到 6%。 那么其中最重要将日本的记忆体 DRAM 几乎全部都没有了，已经都没有了，那只剩下 NAND Flash。那日本的逻辑制程、最先进的就是瑞萨，瑞萨只能做到40纳米左右、嗯、所以日本第一个、他积极邀请台积电，然后呢日本在2021年年度呢、政府呢要提供3500亿日元、嗯哦、要跟美国合作一个先进半导体的研究中心，对、哦、这个其实就是要做2纳米，他们预期是在2025年到2030年之间、希望能够、开发出量产的2纳米晶片、嗯、这个是日本的。那除了这个以外呢，日本呢、也投资了4500亿日元、要做先进半导体的制造中心、就是等于晶圆厂了、那就是说政府不要投资的。那另外呢，他对于半导体的材料设备也投资了3700亿日元、那2021年的会计年度的时候，日本呢政府也对半导体、就是说在日本做半导体有补贴的6170亿日元、嗯、这个部分台积电的熊本厂也受到这个补贴了、那以这样来看、日本呢、他最重要像希望打造他的2纳米，也就是说他要重回他的往日半导体的霸主的荣光。对，但是呢第一个、他找美国、美国当然呢，其实第一个我们来看美国的2纳米、不止2纳米，现在3纳米都还没有出来。我打个岔、今天3纳米也有新闻、今天下午华尔街日报有个独家消息说台积电亚利桑那州厂准备在扩厂，而且扩的是3纳米厂、所以事实上所有人都跟时间赛跑、对，就是说日本跟台积电都在拼比较高阶跟先进制程、那这个东西当然也跟台湾的地缘政治的风险事实上是有关系的、对，绝对有关系。而且台积电我看不止这个3纳米厂、将来可能还会再扩厂。对、就是说他在 Arizona 他可以放6个厂、可以放6个厂，现在只盖1个厂，另外在1个厂还有、基本上很多人是认为他最少会盖5个厂、在亚利桑那州。那么日本呢坦白讲跟美国合作呢、也是没有办法中的办法、当然他也请台积电去了、那台积电去，现在台积电最先进的只做到16、12纳米了、所以另外有人说台积电可能会在日本的熊本厂也做了一个7纳米厂这样、那以美国的技术来看、Intel 也在2025年要做、这个2纳米、那另外 IBM 在2021年实验室做出来，但是实验室跟量产、那个路很远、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整个半导体景气、以前在大陆、有传一个谣言，就是、现在大陆最缺的是氮气柜。氮气柜怎么样呢？他们说封装厂、因为封装厂我们有很多、IC 在晶圆代工厂做好以后要放在氮气柜里面、这样才不会封这个晶圆才可以保持久了、那这个代表缺氮气柜代表怎么样？就是说现在 IC 设计公司的库存非常的多、连氮气柜都已经不够用了啦、这个是很麻烦的、所以这个消息的意思是说库存太多。对对，库存太多， IC 设计厂满坑满谷了、那现在等一下，那这个消息就回应了这两天、市场在反映翼龙在砍订单。对，翼龙是第一个正面谈，就是说大公开讲他赔给联电、
好，简单讲就是半导体很紧的时候，大家都签长约，对对对，然后都为了产能在圈产能。产能，对。然后现在艺龙就是，哎，我违约好了，因为我如果把那些产能通通都吃完做完，我回家可能变库存，然后库存可能卖不掉这样。对 ，IC 设计厂现在就有一个是长痛，一个是短痛。好，短痛就是赔违约金，那我反正我已经自由了。长痛就是卖库存。长痛就是拖。好。就是拖，就是说啊，我可以慢一点拉啦，怎么样？但是你还是要拉，嗯，哦，那看看清库存。坦白讲，现在刚刚不是讲就切蛋去柜吗？对，就是他的 wafer， 就是他的那个晶圆，很多都放在封装厂了，所以这个是很麻烦的了哈，嗯。那我们来看哈，我再打个岔，那艺龙会干这个事，其他人可能也会干这个事，啊。事实上，很多人在做哈。嗯，艺龙算是还比较大的 IC 设计厂，有一些小的 IC 设计厂都在做。那艺龙是。很有勇气就出来讲，嗯，有的人是偷偷的做，而且已经不少人在做。那我举例来讲，嗯，NVIDIA 它编列了$13.2亿，嗯，主要是要处理库存，而且也是要处理这个违约金。好，然后也是跟台积电的长约吗？对，有一些跟台积电的长约有关。所以 Jason 最近来台湾，对，来台湾，哦，你看不是只有在街头唱歌而已，不是唱歌，他主要来跟台积电谈。好好好。那我们来看，哦，就是第三季的哈，哦，营收都已经看出了，哦，当然呢，一线的就是台积电和联电，哦，第三季营收都还在创新高，嗯，但是二线的晶圆代工厂呢，比如说像那个世界先进啊，嗯，还有那个啊，就是说那力积电都已经下来了，哦，那联电呢，话说的时候他讲说他第四季的产能利用率可能会跌到90%，嗯，那。今天还传出一个讯息，就是台积电的7纳米、哦，可能在明年的产能利用率会跌到50%。哦，台积电哦，台积电7纳米、哦。不过这个我觉得可能有比较夸张一点了，啊。不过台积电明年第一季7纳米的产能利用率不是很理想，哦，是应该，哦，可以确认的。好，我们稍后回来。伟明，我们刚刚看到的是 CNBC 追踪了这一波，哦，美国各大科技业者。几乎都有一定规模的裁员潮。对，那确实我们从去年的差不多这个时间点，我们就已经开始关注美国这些大型科技公司的裁员状况了。那么在之前已经有陆续的很多裁员的状况出来以后，特别是在马斯克上任直接裁掉 Twitter 一半的员工，嗯，那么紧接着在这个礼拜传出啊，最快会在礼拜三，也就是明天的时间， Meta 也就是脸书的母公司，嗯，要开始大规模的裁员。其实祖克伯大概在前几个礼拜就已经告诉我们了，他要在接下来一里面降低 10% 的营运成本，所以很明显的他们只能做裁员的动作。那现在 Meta 的员工大概有8.7万人，那裁掉大概 10% 也将近10000人，因此现在美国的大型科技公司的裁员，啊，不会只是刚刚开始而已，而是一个现在进行式。那么我们看到的是说，不单单是美国的科技公司在裁员，因为美国的晶片法案出来以后，在中国的这些美商，特别是半导体商也在裁员，他们因为在中国没有办法发展业务，所以我们现在就看到了传出美国的 IC 设计商麦威尔就要把他们中国的研发部门的大部分员工给裁掉，嗯，那裁掉以后，欸，有人在后面就虎视眈眈了，阿里巴巴跟华为紧接在后就贴出了他们的职缺，说啊，来来来来来，你们现在美商不要你，你欢迎你过来，嗯，开出跟美商一样的条件。所以现在是美国他们在中国里面的这些人不要了，那但是中国的这些厂商反而把它吸纳过来，所以美中之间的晶片角力啊还没有停下来哦，谁输谁赢还不知道哦。所以现在就是人才大战啊。对，人才大战，先把人才抢过来，后面会输会赢我们不知道，但是能做的要先做。另外像是 NVIDIA 这些原本靠中国业务赚很多钱的公司，他们在受到了美国晶片制裁以后，变成是有一些高算力的晶片，这些高速运算的晶片是没有办法出口到中国的。所以上个月原本 NVIDIA 要在中国推出一款晶片，就是说 NVIDIA A800， 然后呢，A100， 但是现在因为 A100 的算力太高了，所以它会被美国的商务部盯上，他们就 在前几天宣布说推出一款新的晶片，叫做 NVIDIA A800、嗯。那 A800 啊，它其实就是把它运算速度给降下来，那但其实它只是把 A100 重新包装过后，换了另一个名称，限制了一点点，但是商务部到底会不会放行，这个也还是未知数。哎，我打个岔哦，所以 NVIDIA 这个等于是上有政策，下有下有。
对策。然后呢，你现在美国商务部你画的红线在这里，我就在你的红线下面一点点推出一个中国版的新晶片。对，这个晶片是完全for中国的。但是呢，美国商务部也不是白痴，路透社曝光这个新闻之后，美国商务部的红线搞不好就在往下画。哎，没错，就是说高阶的他画一条，然后 NVIDIA 本来越线的，现在就往下调。那往下调之后，这个商务部只要发现不妙，商务部的红线可能就继续在画。对，那这样变成猫捉老鼠啊。确实，我觉得这个观察是非常的好，因为 NVIDIA 开出了第一项以后，一定会有其他的公司为了想要赚人民币去修改他们的产品。但是美国商务部真的不笨，他们在未来如果发现这个漏洞真的太大，他们确实是会把红线再往下修的，这一定是未来会发生的事情。那么我们不单单是看到了美国的科技公司在改他们的产品，中国国内的 IC 业者也在改他们的产品，阿里巴巴跟必任其实都在下修他们的运算能力，因为他们的晶圆代工终究还是要靠台积电来做，所以他们的运算能力如果太高超标了，他们就没办法给台积电代工，因此他们要修改。那他们修改的方式就是把一些晶片给禁用掉、关掉，但是会不会在某个时间点又被开起来，这一件事情是不知道的。所以我们就看到了是说台积电也很怕去触碰到美国的禁令，所以他要求这些中国的客户你必须要自己回报说你的算力有多少、那你要签免免责声明，你要先确定这个问题，这个产品是没有问题的，我才会帮你代工。所以其实台积电、中国还有美国的这些厂商都是在上有政策下有对策之间找出一条自己的活路。那么、我们还可以看到是不单单是这一些我们刚才看到的厂商，德国政府其实对于晶片也是有一些议题存在的。像是之前我们就看到了德国的晶片制造商 Elmos， 他原本是说要把他们的公司卖给一间瑞典的晶片商 Silex， 那 Silex 它的背后是谁？它是北京赛维电子的控股子公司。所以原本是说，可能可以达成这笔交易，但是现在因为德国国内的安全监察机构联邦宪法保护局反对这项并购，所以现在又传出了说这笔交易可能没有办法达成。那另外、我们再回头看到中国国内，上海在前天的时候有一个国际进口博览会，简称进博会。那么在去年有2900多间的厂商参展，今年只剩下1700多间，所以代表是说在一年的期间里面就跌掉了40%，不单单是因为风控防疫的关系，还有中国自己本身科技业受到美国打压，导致这些参展的厂商兴趣缺缺。那么还有中国的数据，我们看到了海关总署昨天也公布出来，他们的十月出口表现居然是出奇的糟糕，以美元计价的出口年增率是-0.3%，远远低于我们市场预期的4.5%的成长。那这个是2020年8月以来的第一次下降。原本中国的经济是随着欧洲他们这里可能还有一些需求存在，可是因为乌俄战争导致了，还有再加上通膨导致他们的需求下降，所以现在中国要靠出口的这个情况似乎已经被逆转了。而且我打个套，9月10月都是最后要出那个圣诞节的货，对，所以如果连十月份都衰退，往后几个月因为旺季过去，它事实上在走下坡的几率是很高。没有错，12月份圣诞节的这些产品要出货的话，都会灌在10月份的营收，所以10月份的出口如果不好的话，11月跟12月也不用太过期待。那么其实在中国二十大开完以后传出了一个讯号，它是一个转捩点，它在这习近平在二十大里面强调了共同富裕，那换了另一个名词叫做规范财富累积制度。那其实我们翻的更白话，就是跟中国的这些有钱人讲说 I'm watching you， 你已经被盯上了，你最好小心一点，只要你有钱你都是共同富裕的对象之一。那么在习近平连任以后中国国内的富人人人自危。那么在原本中国境内的公司像是老虎全球基金，他们原本在中国发展的非常的好，可是因为现在风控政策以及国内政治的不确定性，导致他们对于中国要再去买新的资产已经没有兴趣了，甚至要去重新评估他们的投资。所以由中共的二十大让原本长期看好中国的投资人开始重新评估他们的交易策略。那么我们还可以看到中国自己的服饰厂商虚印居然自己在做去中国化，那他们的老板徐仰天目前传出已经取得了新加坡的永久居民身份，但是他们的公司也出来强调说，徐仰天仍然是中国公民。但其实这也表示了一件事情，这些中国的有钱人都是人人自危，都很担心被割韭菜，能外逃的就赶快外逃出去。好，我们稍后回来。好，是从我们刚刚看到的是明理接受 CNBC 的专访，他直接说半导体跟科技封杀中国，就是在维持美国的领先跟美军的优势。同时呢，美日今天正在联合军演，而日本也
直接推了一个半导体的国家队。对，你可以看到从这次乌克兰战争，你可以看到这个科技战到底是多么重要。包括说刚才的密令里面也说得非常清楚，也就是说要有适当的这个工业基础，或者说适当的科技呢，才能保持美军的这个领先。所以你看到其实这一波以来的话，美国对于整个中国的打压非常清楚，就是针对的这个晶片战而来。包括说像你看最新的这个，包括说像前一阵子寄出的这个，包括说像美国人不能够去这个帮中国的半导体发展啊，还有这个逻辑 IC 的14纳米。那DRAM的18纳米，还有 NAND Flash 的128层的禁令来说的话，的确对中国的整体的国这个所谓半导体造成非常大的这个拖累的这个状况。好，那在你这个中国半导体被拖累的时候，其实美国就开始加紧这个速度，包括说我们看到最近一段时间里面来说的话，有传言说台积电的这个要去设第二个这个所谓3纳米厂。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的话，美国也拉拢欧洲，那甚至是拉拢日本，要求日本也加入对于整个美国半导体对中国的这个制裁行动，包括说他们也准备要要求欧洲也加入这样一个状况。那同时之前美国跟日本有合作开发所谓的2纳米的相关的这个技术，那我们台湾也对立陶宛投资的数千万要发展所谓的雷射等等。所以你看其实这几天的一段时间里面来说的话，整个全世界的特别是美国拉拢各个国家呢，都是想办法要阻止这个中国半导体的发展。那特别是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就是说德国总理肖兹他去访问这个中国之前呢，其实因为中国曾经有说要投资一个德国的这个 EMOS 的这个晶片厂的这个收购案，原本是说可能会过关的，但是没有想到了这个肖兹回国之后呢，他就把这个完全推翻了，就说可能在最近一段时间呢，会禁止这个中国厂商呢来收购德国的这个晶片公司，所以呢，其实呢。这个德国显然也来到了这个收到了很多国际势力的这个压力。那除了这个之外，因为德国之前跟中国的华为的合作，有一座城叫做德国中国城的叫杜伊斯堡，因为那座城呢，事实上是这个在莱茵河上面的一个德国的内陆港。然后他过去一段时间呢，跟这个中国的半导体公司呢，或者说中国的这个公司呢，华为，他有做深度的合作，所以他就被称为叫做这个华为城。特别是他们要合作一个叫做智慧城市的这个计划，就这个计划目前为止来说，也有可能会有一个夭折的这个状况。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其实这个欧洲议会也通过一个法案，就是说要阻挡未来如果你有相关的这个补贴企业呢，要来收购欧洲的企业来说的话，它可能会禁止你。所以这个摆明被人家认为说你就是针对中国企业而来。所以你看，其实欧洲目前为止有越来越多的法令已经开始对于整个中国的这个晶片它进行一个收拢的这个状况。那除了这个之外，当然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国家，那就是日本。我们知道日本除了前一阵子我们讲到说美日政府有合作说未来要发展所谓的2纳米的相关的这个技术之外，事实上之前台积电不是也去投资了吗？台积电去投资的话跟 Sony 合作，那一家公司叫 JASM， 就是日本先进半导体制造公司。那除了这个之外，最新的一个消息是日本政府要成立一个所谓的国家队，不过这个国家队是由日本的8家民营企业所组成的。那这八家我们可以看到荧幕上这八家，包括说像丰田汽车，然后这个 NTT 就是中国日本非常大的这个电信公司，还有索尼及 Sony 公司，然后还有电装主要是做一些这个车用的相关的产品，然后还有 NEC， 那 NEC 其实也是半导体的大厂，还有软银，还有凯霞控股，另外还有包括说像日本的这个30UFJ 的这个银行，八家他们取名的公司就是说叫这个 Rapidus 的就是所谓快速的这个速度，所以他们目的就是要求呢要快速的发展整个二纳米的相关的技术，他们希望说能够不只发展二纳米，要超越二纳米，他们力求在2030年的时候呢可以加入整个这个未来半导体的这个战局里面。所以你看其实呢，日本对于半导体的这个发展呢，其实是反而是相当大的一个野心。那为什么日本会想要发展半导体呢？事实上我们跟大家讲，在1980年代当时美日在争霸的过程里面，其实
特别在1988年的时候，其实当时日本的晶片产值曾经一度来到 50.3% 左右，可是你看到其实到2021年的时候已经降到 8.8%， 他们就说如果没有发展的话，可能在几年的时间呢，日本的半导体的市占率会降到非常低。那也为什么会在从1988年会面临到这么大的一个时空移转，被打成这个样子呢？主要有几个原因，因为美日在当时的摩擦之后，我们看到最近不是有一些相关的人士说什么东芝啊，说台积电会变成是当年的东芝，其实当时东芝也是全世界非常大的半导体公司，也是非常大的家电公司，但它变成是美国要打压的对象。美国那时候用的方法非常多啊，包括说它刻意扶植韩国。我们其实台湾半导体跟韩国半导体会崛起，跟美日之间的冲突有非常大的关系。也就是美日之间的冲突之后，美国转而扶植韩国的三星，还有台湾的半导体，然后用这个来取代这个日本的相关的这个市占率。再加上说，其实后来日本在半导体的发展里面来说的话，它可能错失了 PC 的发展，然后之后也错失了整个，包括说像整个这个后来的手机的发展，所以导致整个日本的在半导体里面来说缺乏强大的品牌力当为后盾之后，就于是就技术就落后了。那特别是说，因为日本的这个技术里面来说，他们比较少在研发相关的技术，他们对于材料是掌握的非常好，但是他们在基础的科学的研究来说不如美国投入的多，所以对目前为止来说的话，说日本要重新要重拾回所谓的晶片的这个半导体的这个能力来说，我觉得还是需要一段时间。那当然对日本来说的话，他们是希望说先台哦，前一阵子日本有一个报道，台湾人看得很不爽，就说我们要先从高中生的王者台积电开始做起，然后之后才能跟这个所谓的大学生的这个老师美国去研究。所以你要想，事实上他讲了这样也没错啦，因为美国现在的技术的确是最先进的，但是对日本来讲的话，他现在是小学生的阶段，他不可能马上就跳到大学生的这个阶段。好，那我们就讲完是整个这个美日之间的这个晶片问题之外，我们要讲是让日本的这个日经新闻呢，在最近呢，他看了一个报道，这个报道里面他拆解了这个苹果的这个最新的手机。那最近的手机里面来说的话，他说14 Pro Max 就是卖最好的那一部手机呢，总成本是501块，比这个过去的13 Pro Max 高60多块的这个数字。那里面成本最贵的毫无疑问就是台积电帮苹果代工的那一颗 A16 的晶片 Bionic、那这个晶片来说的话价值是110块、那紧接着第二高的话就是说所谓的这个跟日本当然是说跟他们有相关的，日本里面来说，日本做的成本最贵的就是 Sony 的这个 CMOS 的传感元件，那这一颗的话约莫高达15块左右的一个状况。好，那如果用这个地区来分的话，美国目前为止来说的话是整个这个 iPhone 里面来说产值占最高的是 32.4， 那第二名的话 24.8， 就是韩国的这个数字。那日本来说从这个 iPhone 13是 14.5， 然后降到包括说像 10.9 的一个状况，但是日本呢他是希望说能够在半导体里面卡位的越来越多的一个状况。所以其实对日本来讲，他现在非常清楚为什么日本在最近一段时间呢要推展跟台湾之间的合作，因为其实如果没有台湾能够帮他这个登滚的话，日本的半导体要 一路的这个就扶摇直上，我觉得难度是相当相当大的。老师，我刚播给观众朋友看的是这个周末尚默是直接在 Bloomberg 专访里头，他说呢，这个联准会要展现决心，那所以呢，联邦利率升到 6% 或者 6% 以上，他都不会太意外。是，那尚默是加码 1% 了哦，因为三个月前他一模一样的 Bloomberg 的专访，他说 5% 或 5% 以上，对，他昨天说 6% 或 6% 以上，那你怎么观察解读这个 6%？我觉得可能性还蛮高的。好，那最主要是美国这一次的通膨的情况啊，就是也是供给面出了问题。好，就是特别是从俄乌战争之后，不管是粮食还是能源，都有严重短缺的现象嘛。那这个情况呢其实是跟1970年两次石油危机的时候有点像了。好，那我们可以看到特别是第二次能源危机，那当时联准会它的这个升息的这个幅度，好，那我们那个在上次我来节目的时候，我们用的那个表没有像这次那么细。好，所以当时是年平均。比较细，我们给观众朋友看一下。这个老师刚刚讲说，今年这次的结构跟70年代比较像。对，就是状况。那我们可以看到那个最高点大概是在20、21、22左右了。好，那其实呢？
当时石油危机，第二次石油危机呢，是因为伊朗革命，一开始是伊朗革命，所以呢，在1979年的时候，美国开始升息，然后它让利率呢，它是从那个1978年大概接近8%，一口气在79年在80年的那个上半年，它就升到。20%左右。好，来导播，我们镜头特写一下我的手板了。老师刚刚讲到，就是说70年代有几波升息，然后79年的时候那一波呢，它从8%，我的手指头指的这里，一口气拉到21%，8%拉到接近20%。好，8%拉到20%，事实上已经拉了12%了嘛？是。然后所以在一年的时间，花一年的时间是这么凶。是，然后呢，当时就是有那个。产生严重的经济衰退，所以他马上降息。对，降息之后呢，两伊战争来了。那开始 又石油短缺。那通膨的情况又变得更严重。那这一次呢，他再度升息。对，这一次呢就升破20%。所以我们可以从过去的历史经验来看啊，就是当供给面出问题的时候，其实呢，他用升息这样需求面的政策。其实它的政策效果通常不会太好，对，就是要花很大的力气才能够把通膨压下去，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当时就是有这样的情况，那现在其实还是有类似的。而且那老师，我打个岔，可是当供给面出了问题，而通膨又同时发生的时候，它没有其他工具，所以它只好一直升息，一直升息啊。对，这有点像我们一开始这个疫情发生没有神药的时候，所有人染疫就先吃消炎止痛药。是，消炎止痛药是不是去病毒药？不是，可是你不吃消炎止痛药，你可能更痛。没错，所以你就加减吃了感冒药、消炎止痛药。对，现在联储会的升息就是这样啊。是，而且呢，那个他这一次就是我们这一次的情况跟70年代有一个最大的不同。是那个美国的进口依赖度，就是美国在1970年左右它的金额大概是600亿美元，对，然后到了1980年就上升到3000亿美元，但是这3000亿美元里面有很多是买石油的钱，石油在两次石油危机之后涨得非常的多，所以呢这3000亿美元，那个其实就是有很多是跟现在的那个进口结构有很大的不同，但是呢，现在美国的进口金额在2021年的时候，已经来到接近3兆美元。对，好，那所以说呢，现在的情况是美国进口依赖度很高，所以当它升息的时候，它所产生的对消费还有对投资的这些影响，都会慢慢浮现。那在消费的部分呢，它有可能优先会排挤掉一些家庭的所谓的非必要性的消费产品，那这些非必要性的消费产品呢，就内容里面有像手机啦、笔电啦、脚踏车等等。对，那这些呢，对美国来讲都是大部分都是进口商品。好，吴老师，我再打个岔，所以我观察 CNBC 他们好几个专题提到，所有耐久材的消费订单通通都受到冲击，不是只有这个美国的房地产开始卖不动。没错，你刚刚讲的，比方说这个汽车啦，或者3C的产品啊，所有非必要性的这一种耐久材的支出哦，大家能用则用，省吃俭用。所以这个对全世界的资金跟资产会有很大的冲击嘛？对。好，老师，我再回到6%，因为今天6%很重要。是。那个桑莫斯在讲话，大家要认真听。我请问各位观众朋友，你现在手上的任何资产，有任何东西一年给你6%吗？是。那台湾很多人都有房子嘛，很多人做包租公嘛，包租公1%2%嘛，你去做台币定存，现在不到1%嘛。然后有一些人说什么啊，我们来定存某一些这个高殖利率的股票。我跟你讲，台湾一堆高殖利率的股票都不到3%5%了，有6%的也很少了，而且有6%的它还有企业营运的风险嘛。没错。所以如果联准会美元搞到6%，全世界的资产都要跌啊。没错，因为我刚刚讲嘛，各位观众朋友，你家里的那个自己的保险箱认真算，有任何东西一年升6%给你吗？没有。是，所以美元的资产 它就相对比较有价值。但是呢，过去就是在今年3月之前美元的借贷成本是非常低的。然后现在的借贷成本大幅上升。所以在过去呢，借美元的这些企业，我觉得他们的经营
可能都会面临很大 的挑战了。在中国我们已经看到房地产企业他们只要在香港借美元债的，他们今年事实上都还不了钱了，没错。然后明年我的估算，我看到 Bloomberg 的资料，事实上还有2000多亿美元的债务，接近3000亿。好，所以全世界还会有另外一个债务压力跟债务危机，债务违约的风险其实不断的在升高。好，所以这个是那个美元大幅升值所产生的影响。好，那老师，那再来，美元大幅升值如果 6% 的话，全世界非美的货币通通都要挂。没错，确实啊。但是当然每个国家的经济条件不同，有些国家可能是比较有条件去对抗，像以台湾来讲，虽然我们跟进美元升息的幅度并不大，到目前为止只累积2码，但是新台币在亚洲货币里面还是相对强势，我们甚至那个贬值的幅度都没有像韩国那么的大。韩国呢，从去年8月开始已经升息8次，累积10码，所以看起来其实货币的贬值也不见得完全是利差的问题啦。那台湾呢是有比较庞大的外汇存底嘛，那我们的外债相对比较少，那韩国是反过来，它外汇存底没有台湾多，外债是非常的高，所以呢他要守住韩环其实是就相对比较不容易了。就韩国现在的经常账跟贸易账的结构都比我们还要差，是，所以韩环今年在整个外汇市场的压力哦，确实是非常的恶劣。那老师，我跟你兵推，如果桑莫斯的 6% 真的发生，那日元会发生什么事？亚洲会发生什么事？台湾可能要面对什么处境？对，那个其实如果 美元 升息到 6%、当然大部分的主要货币还是会继续下跌了。那日币怎么办？它现在150就已经奄奄一息了。是，但是那个日本央行其实他们外汇存底也是相当高了，那他还是有干预的能力，那只是看他自己愿不愿意做。那但是我还是认为那个日本央行其实有点放手让它贬值，因为日本的经济是事实上是需要去刺激的，那它到目前为止通膨率还是很低，只超过2%，超出一点点，那所以说呢它透过日币贬值能够让日本的制造业多少有点机会上来，所以呢每个国家的情况都不一样，所以日本它其实是欢迎通膨啊，那贬值呢其实对每个国家造成比较大的压力，就是通膨的物价压力会上升，但是现在全球的需求其实是在下降，对，那所以说呢其实国际商品的价格其实也是慢慢在下修嘛，那只有石油的部分它是有更多的不确定性啦，那它的这个就是变动可能 会比较大一点，但是其他的商品基本上都是往下修正。好，那吴老师我再跟你讨论，如果桑莫斯说的联准会的利率压在 6% 真的成真，那对台湾会有哪一些影响？我认为其实对台湾最大的影响还是在我们的出口的部分。好，外销订单受到冲击跟压力，确实一定会，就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那个当然到目前为止现在美国它的这个消费还有它的零售的金额都还不是都不是太差，对，还在高档。但是有一张图可以参考一下，就是我们来看一下美国 的那个消费支出还有储蓄率，好，那当然在疫情很严重的时候呢，我们看到储蓄率非常高，因为你也没地方去消费，大家都在家里。就蓝色这一条是储蓄率，对，然后红色这一个是消费支出年增率，红色是消费，对。但是呢在那个2021年开始施打疫苗，然后接下来就是有报复性的消费，所以那个消费支出就大幅成长，但是呢现在可以看到消费支出的年增率已经慢慢下来，对。那储蓄的部分呢现在已经降到那个3.1 啦，对，从最高的就是 33.8降到 3.1， 就是100块钱存3块，对，那是代表美国的消费能力，美国家庭的消费能力确实在一直在下降，所以呢将来随着那个借贷成本不断的攀高，那美国的家庭支出增加，其实他大部分的钱都拿去应付家庭支出，所以储蓄率才会这么低，那很可能就是随着升息的幅度越来越大，那储蓄率可能甚至会降成变成是负的，
哦，对，那就等于某种程度的靠借贷过日子。没错，对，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之下，很多家庭他就没有办法再继续消费。嗯，那。当美国的消费力道、哦、如果有显著的下滑、嗯、那这个一定会对台湾的出口、哦、产生很大的影响、嗯、但首当其冲是中国啦、哦、因为中国在2021年对美国的出口还有5000多亿美元、嗯哦、所以中国呢它一定是那个、受伤最重的。可是吴老师、哦、王岐山说中国人可以吃草、欸、是台湾消费一下降出口一下降大家立刻哀哀叫、欸、没错，对，那 我们已经习惯过 好日子嘛、嗯、但是我是觉得我们的企业还有一般的老百姓、啊、大家应该还是要、嗯、有一些心理准备、啊、有一些心理准备，明年要过紧日子，是那可能是苦日子，是然后如果手上现金的这一个充裕程度不够的话，不管你是企业或者是个人，对你可能都要面对一个比较高的借贷成本跟比较紧俏的资金财务压力。好，我们稍后回来。好，那人俊下个礼拜拜席会即将登场的同时，事实上刘扬伟准备亲上火线抢救富士康，富士康的变局仍然冲击着整个中国内部的政治跟经济。而且今天下午这个鸿海的法说会，刘扬伟对于2023年的展望，他的说法叫做中性看待、啊、那这个中性看待看起来有很多事情其实可能不是鸿海自己的一个规划就可以达成的。比如说这两天大家一直在看到，其实你的法说会原本大家会期待的是讲说，因为苹果新机的这样的一个上市，本来对于鸿海的营运来讲是有正向的一个帮助，但是呢因为郑州厂啊，现在目前整体疫情的冲击来说，到底能不能如期复工，而且达到他原先预期的这个所谓产量的部分，其实外界都在看。那所以呢，现在对刘扬伟来说，他当然必须要稳住这一条线，也就是呢，他现在试图呢把这个所谓的防疫跟生产的部分呢，让他自己呢两手全部都抓。可是这一块就会变到，就是说，那你在当地的这一块，你是不是第一个能够完整的控制这整体的状况？第二个是当地的政府能不能跟着你一起往这个步调来迈进？首先可以看得到，其实外界会在看的，就是说对于鸿海未来的这样整体的展望来讲，外资持股的这个所谓的比例啊，其实也都是一直观察的重点。比如说在今年初的时候呢，其实外资本来持股的比例是在 46.4% 左右，到目前为止其实有释出一些股份到了 43.37% 上下。那这个其实也被认为讲说，那你今天如果你的郑州厂能够如你预期的从今年这个月中以后能够恢复10万人能够生产的话，很有可能会让大家对你会再有一点点的信心。所以现在看起来呢，鸿海的这个所谓的富士康厂区呢，寄出了几项的这个方式。第一个就是说，哦，你今天新来的这个员工，我要迎新，那我就把你的工资加高啊，比如说1小时30块工资。对于旧的那一些，我也希望你能够回来，所以呢，给了你500块钱，那人民币啦，哈，这种所谓的这个，你讲说它是这个营养金还是什么样都 OK。但现在问题来了哦。为了要让大家不要再对富士康你自己本身的这个管控里面产生这个危机，而导致再大举离开的这种状况，富士康厂区现在看起来他们订立所谓的快筛的 SOP 哦，而且要求什么你知道，他就说呢，他今天呢所有人回到这边来了之后呢，基本上要先隔离3天，隔离3天完了之后呢，就采取什么叫做点对点的方式，也就是我在整个厂区里面把你分成高危险区、中危险区，还有一个临时避免你扩散的这个区域之外，那你其他的你大概人流哈可以正常的移动。可是他做到，他强调了一件事情是，我虽然要解除所谓的静态管理哦，但是在这几区里面呢，不好意思，你只能点对点的走，所以他还是要避免你这个所谓的人流的部分哦，再导致你整个的这个风控上面会出现问题。那现在问题来了，外界会比较担忧的就是说，你今天这个方式是有用的吗？如果官方没有在这里面给你更大的资源跟协助的时候，你是不是真的能预期你说啊，我这个11月中下旬我就要10万人？富士康厂区比较特别是他说什么，你知道？他说外界对这件事情不要太过于给太多想象的空间。为什么？他说他们是所谓的重点保障企业。那现在就问题回来，如果你是重点保障企业来讲，怎么会自己当时走到这一步啊？所以外界还是来看啊，就说如果今天郑州厂没有办法在年底的时候如期恢复它的营运的状况来讲，它整体上面来讲，鸿海的代购营收可能会减少36%左右，整体的营收
收会减少到20%。那这个其实在今天的法说会上面，相信大家就会看得到，很多人就很关心。这个很伤哦。是啊，这么大的公司突然少两成，如果真的营收这样子看，那你看他之前把产线多么的倚重在郑州厂这个地方，所以我想他其实一直都没有想到，就是说就算有零星的疫情的发生，怎么会有大家想要逃离甚至冲出去的一个状况。所以现在看起来哦，摩根斯坦利其实有讲啊，他说哎，那大家不要太担忧，为什么？他说整体的鸿海营收不会太差，原因是因为郑州厂它如果恢复需求没有减少，它能够恢复供应线的话，大概就不会太有问题啊。好，我们稍后回来。这个陈老师，一方面习近平拉拢德国的消资的同时，他对全世界喊话说中国会持续开放，希望大家共享中国大市场。另外一方面，他的手伸到人民银行上面，伸到这一个特定的，比方说我们看到的所有电商平台，今天最新的新闻是包含抖音跟快手。而同时我们看到另外一个是哦，全世界最大的台商富士康，他正在上演富士康跟苹果逃离中国的逃亡潮。是的，我想第一个啊，我们大概过去就讲过了啊，这个习近平讲话，我们听其言还要观其行，因为这个人啊，常常讲话是不能够太过信赖的啊。那现实的情况就是说，我们走他基本的理念，就是走回到原来的这个传统的社会主义，也就是毛泽东的路线。这个路线他是不会改的。不过他现阶段可能是因为是说这个供应链提供他的就业跟外资跟技术，他目前没有办法是说欧洲跟美国同时断线，所以他必须要说，哎，我要持续对外开放，但是我不会太认真来看他。倒过来说，他也没有讲到说中国内地的市场的开放，也没有自由移动，也没有说中国人民或企业往外走。其实你看，他只是说我需要你的钱跟技术，就是这样而已。那我们回到富士康这个案子，就是说他很简单的，在早期奥巴马当总统的时候，就跟那个 Apple 直接讲，是说你可以不可以把供应链移出来？他直接跟奥巴马说 ，That's not possible 啊，那不可能的事情。然后之后在这个川普的时代里面也看到。他这个同时也有一个要求，那那个时候呢，可能鸿海富士康这边有过一个评估，他们能够从中国移出的产能是有限的，因为你现在 Apple 大概有98%的手机是在中国生产的，那个 Bloomberg 的 Economist 他有做过一个估计，你要把中国的产能移出 10% 需要多少时间？8年。那你现在10%就需要8年，那他现在移出要多少时间？所以基本上这个比较难，只是说我刚刚第一张的图跟大家讲到的是说，他目前的这一种我们讲是说抗议的事件或社会事件逐渐逐渐在升级，已经升级到你会担心说将来会不会有反政府的活动，会不会有社会的动荡，甚至有没有可能动这个分裂。那对于一个国际企业来讲，这个是一个地缘政治的一个大风险，所以我们不可能不谈。所以我们的第二页这边跟大家讲是说供应链的移转其实已经在进行了，而这第二个移转里面你会看到是说很多人选择回到北美洲去，因为交通路线最短，人员的安全。但是我们也看到的是说可能在印度啦这边增加，或中东南亚这边也增加，不过看起来是说大家都知道这个供应链的安全远比过去的经济效率要来得更重要，那这个就是它目前整个运作的核心。不过这个还是需要和一个时间来讲。至于讲到这个所谓的这种国进民退啊，我们如果去看啊，刚好最近这个报告也很多啊。第一个哈，我想他一定是要把所有的这个民企把它吃掉，只是金生团是刚刚讲到是说我用一个黄金股1%，那这个东西呢，就是在我们这张表里面的那个圆圈啊，那个大饼，大饼里面可以看得出来，中国目前上市公司里面承认它里面有中国细胞的有多少，就是一个组织啊，那里面你看看比例很高哎，换句话说啊，它就是说我1%，然后我要设一个这个中共的细胞，然后可以主导你内部的议程，那这个东西就是一个全面性的现象。那另外一个来讲的话，像这个大的三家的这一种我们讲这个网络的平台，它为什么很重要？因为它的这种数据很大，而它的数据是自己发展的，不是国家。可是它现在要做的做法就是说我用国家的方式啊去把你接受，虽然说看起来像是设立一个合资，当你把你的技术尤其是数据的部分移转出去之后，那你还有什么专业可言？你还有什么斗争？对这三家来讲，你把这些的 database 移出，你就再不多就是再见了，所以这里面就比较麻烦。另外一个我们也看到这个个人的征信，这同样一个道理，就是说像我们自己在做银行的人，如果你是做消费金融的征信，基本上就是大数据去算，那这个东西里面有一定的算法在，跟
这个人民银行的征信中心啊，他原来讲的是属于那种 credit sense， 就是讲信用风险，这个是不同的领域，因为信用风险看的比较多嘛，这种专业的部分。但是如果他目前的这种核资方式把数据交出来的话，等于是说平白无故，人民银行底下再设个子公司，子公司呢可以跟大家抽税，抽了税之外还把你的数据拿走，拿走之后你也就挂掉。所以为什么这几家目前是很反对？不过因为目前的情形，他们当然是比较为难一点，很难完全抗拒。不过这是他们未来的前途所在。所以我们来检讨一下，他到这两三年看起来啊，事实上从一二年开始就有了，他国进民退实现了没有？其实从这个是 PIEE 的一个研究报告啊，那它基本上看起来是说还没有很明显的达到国进民退，就是说效果还没出来。不过它从今年2022年开始，如果我们看说中国上市公司前100大里面去算，从它的 market value 来讲，或者是从它的获利来讲，其实民企这个部分很明显在消退，而国企的部分明显在成长，也就是说它正在逐渐的达到它的一个要求。如果它的细胞跟它具有了黄金股的否决权之下，其实将来中资的企业要说有自主权其实都很难，将来呢它的这个发展恐怕都要国家收归国有，等到它认为成熟的时候就会变成国家的了。好，我们稍后回来。